忘掉烦恼，然后告知熟悉生活、探索未知世界的事情。旅行。旅行。OK， 回答正确。好，直接答对啊。OK， 好，那我们这一轮的环节当中就正式结束啦。那也希望大家抓紧时间，在我们直播间赶紧下单啊！差不多我们的游戏做了2分钟的时间了，对不对？那没有下单的朋友们赶紧下单，因为今天是我们双11明星专场啊。那很多我认识到的一些身边的一些明星主播，他们都会说，哎，我这一年什么时候最合适买呢？就是趁双11。